所以我可以下个结论吗？就最后还是回归到看外表，就外表有中才聊得下去，外表没中忘得一干二净，就一个感觉吧。我觉得就是，然后感觉大概外表占90%。我们帮你说出来了，没关系，伟杰，我们帮你说出来了。Hello， 各位，欢迎收听我们这礼拜的男子营业2课，我是 Chan。大家好，我是 Justin。大家好，我是伟杰。我们今天要聊一个我们伟杰刚参加完的一个联谊活动，然后今天我们要访问一下他参加这个联谊活动的心得。首先我介绍一下伟杰参加的那个联谊活动是在一个最近非常有名的 Facebook 粉专叫做幸福列车未婚联谊活动上面所办的一个台中联谊。你要不要来介绍一下他为什么很红？我还没来参加他们办的联谊之前，我都会一直在推上面看到他们的消息了。你们都有看过吗？因为我记得好像之前比较特殊的那个文章是说有一个是什么外国的一个什么爵士你是说他有那个王位要继承那个吗？他王位要继承的那个，他就是一个澳洲，他有说他有王位要继承的，这我最有印象。我讲一下，可能不知道这个粉专的人，就是他们有些比较付费会员，然后他的官方会抛出他的自介，在这个公开的这个粉专页面，然后让大家有兴趣的话，应该是可以私讯他吧，联络这个男生或女生。然后这个粉专会红起来，是因为有一些人的自介写的很令人有讨论的空间啊，所以会导致很多人会在下面留言，然后这个东西就会散布出去，导致像我这个可能没有在看这个粉专的人都莫名其妙会被推到说，奇怪，怎么会有这个幸福列车？然后看了一下这个内容，然后就知道为什么这东西会红起来了。对，然后很多那种自介写的，真的你觉得他到底是来开玩笑，还是来浪，还是来认真的？我印象之前有一个比较大争议的是，例如说有个男生，他大概是65年次吧，然后他想找的对象至少要80年次以上，对，差15岁，15岁，所以这篇很多人把它转到吹上面，然后大家讨论说到底适不适合这样子。好，通常这种都是你要求越多的都越容易被骂爆，也要看你自己本身的条件好不好啊，这样。而且因为发现到后期，就是大家反而喜欢这种你条件差又要求很多的人，对，这可以引起很多讨论。如果你真的条件很好，大家反而对你没有太多兴趣，底下留言反而变少了。但是大家会说，这是真的吗？真的会有这么好的人吗？为什么你这么好，还在这里要找联谊这样子？大家是被诈骗习惯是不是？对，你身高180以上，然后也30岁，收入也是年薪100万以上，什么条件都 OK， 为什么你还在这里？我插一下，我最近看到一个比较好笑的是 ，OK， 这个人呢，他是一个可能住在南部，不是南部，云林中部嘛。然后他有一个技能，他非常特别，他就说他会自建车库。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到这一篇？有印象，有印象。然后你可以看到那个图片，他那个图片自建车库就是他拿不知道哪里捡到的这个木头跟竹子，然后搭了一个棚子，然后说这个是车库。这是完成品了吗？我以为这只是这是完成品的，我以为是雏形而已。然后我看到这个照片超好笑的，自建车库具备自建车库功能。对，拉回来，我觉得这个粉专会红，就是因为很多那种看起来很奇葩的 po 文，所以导致这个粉专后来就出圈了。伟杰，你是因为出圈，所以才有兴趣去认真看一下这个粉专是不是有一些认真经营的项目吗？还是你怎么知道他们有一些服务项目是什么的？应该是我同事，他一直在追踪这个粉丝，他觉得真的很好玩，他觉得蛮有趣的，所以他就推荐我去参加里面的联谊活动这样子。那你介绍一下，他这个联谊活动是有收费的吗？我还稍微讲一下他大概限制的条件好了，例如他男生是72年次到85年次，女生是73年次到89年次。然后男生是限制身高170以上，难怪我想说为什么我那些参加的人男生都170公分以上，原来这里有这个条件，我那时候没有注意到。他砍在170哦，他砍了170，我想说为什么这里男生都蛮高大，大家看起来都人模人样的。你说竞争比较激烈这样？他是男生收费900元，女生收费300元。那我要直接进入联谊活动的部分吗 ？OK， 那首先这个联谊活动，你那一场它是办在什么地点呢？它是在台中火车站附近的早午餐店。早午餐店，然后进去点餐都是免费的吗？那个费用都含餐费的，所以女生的那300元基本上就算是付自己的餐费啊。OK，
那所以一开始大家是依序到达吗？表定12点开始，然后45分大家会陆续去报到，这样。哎，你是这问法是因为他们像恋综一样吗？一个一个出现，然后啊，对啊，跟那个单身级地狱一样，一个一个走进来。坐在原地说，哎，这个男生如何呢？然后这个女生如何？哎，那一天是包场吗？那个早午餐店只有你们？他那间早午餐店它是算是在旅馆底下的1、2楼。我想说1楼里面虽然有早午餐，可是我看没什么人。我想说怎么人这么少这样，然后我就去报到才发现它底下还有2楼。所以大家可能会关注说，哎，你从楼梯走下来，那你下一个人到底长什么样子？所以这一个一个人慢慢下来，这样子、一个一个依序慢慢下去。真的。对，所以有些是这个今天来参加的，有些不是。有没有第二天的？是不是？还有这个第二批，你想说啊，这个啊，怎么不是？不是，通常会有一个，不是第二天才会出现吗？第一天有事，第二天会出现。那个要鲶鱼效应，所以他会进来增加这个难度。我觉得一半会看一下，另外一半可能会因为一桌一桌一桌的嘛，所以大家会专注在眼前聊天的对象。他4个人一桌，两个男生2个女生一桌，所以你可能下去之后就会跟你面前的人先聊聊天这样子。下去是什么意思？你说一开始你们是在上面等待，然后轮到你就下去，就直接走下去啊，直接走下去。啊，有人会叫你吗？5号伟杰，远走出发。他帮你安排座位这样。哦啊，因为我刚刚是问说，因为你们时间还没到的时候，大家是依序走下来嘛？对。然后那时候就会说，哎，今天有参加的是不是这一位？还是他只是上面的住宿的旅客而已？还是不会有这种状况？不会有这种状况。去底下的应该都是，他底下应该都包场了吧？哦，包场，OK OK，哦，那就不会有那种闲杂人等乱入了。对对对。哎，那很紧张哎。我是你的话，让我坐在下面，我一定盯着那个楼梯看有谁走下来。这个会取决于我到底要继续留下，还是这个沉没成本不要增加，我当场离开。点餐吃一吃，赶快走了这样。啊，对啊，对啊，钱都付了，至少吃饱再走。对啊，你那时候是什么心情？我认真跟我坐下来之后要认真聊天呢。不是，如果你坐下来，你前面有2个女生，然后你还在那边一个眼神一个盯那个在看在楼梯那边，直接扣分啊！你一定是跟眼前人聊天啊。就那个时间不是还没开始吗？就大家还是在准备状况，对，可是还没正式开始。我觉得女生都蛮早到的，好像女生都会蛮准时的。OK，所以那时候其实你可以随便乱移动。没有，他这次下去之后，他说你先坐，他会帮你确定好你要坐哪一桌这样。OK OK。因为我下去的时候已经大概7成满了吧，然后他说你坐几桌，就是对，所以先会让你固定坐哪一桌啊。OK，所以有个主持人吗？有一个主持人，那个主持人大家都在猜他是不是那个幸福列车的小编，因为幸福列车 FB 他那个小编的回复方式都蛮幽默的，然后主持人讲话方式就蛮热情幽默的这样子。他是一个40几岁的大叔，可是他聊天聊起来就是就是很会讲话就是你一看就知道他是很常主持活动。对对对。啊，完了，我原来以为小编是什么20出头刚毕业的女生。哦，我不确定啊，我们也没有去问他，我只是说，因为小编是一个有趣的人，然后那个现场主持人也是一个有趣的人，这样子。后来主持人也一起坐下来跟大家联谊吗？没有，联谊就开始了。然后我们第一个，他就是会2男2女一桌，然后每一桌大概有15分钟聊天，所以就大家开始自我介绍啊。这边额外插一下，你们一开始会先拿到一个大家有点像宝可梦图鉴的表，就是你会拿到一张那个在场所有人男生女生的资料，男生会有姓名啊、身高啊、年纪啊、工作地点、星座、血型、学历、职业这些都会写上去哦。还有一个抽烟，全部男生都没有抽烟。今天没有抽烟。对，然后后面是说后面都有兴趣啊、简介分享这些的。我讲一下好了，像我自己的简介就写说个性随和，然后喜欢去尝试没有尝试过的挑战啊，然后喜欢分享生活中有趣的片段这些的。兴趣就是 podcast，然后动漫、重训。OK，然后我想分享的就是你的3件套。对，日本北陆8天独旅，就是聊一些旅游的方面。OK，你一开始就划定好你就是这个人设了。对啊，很好，我觉得。但有这么多时间，就是让你表达就是全部的这些东西吗？
你怎么去做筛选这样？我现在这么多桌换下来，最常聊的可能就最近有没有去哪里玩，就是在最近尝试了什么活动这样子，然后还会聊一下说，哎，你怎么看到幸福列车的啊？因为很多人真的是追踪了幸福列车，然后看那些有趣人的介绍以后，觉得哎，幸福列车好像不是还真的蛮认真的，所以他就想来报名看看。他觉得认真是下面的人很认真，还是他 po 文的那些人很认真？你刚刚说觉得很好笑，可是又说觉得很认真，就是因为他们就是很认真到你觉得这到底是很真实啊，很真实啊。有点荒谬，然后觉得好笑。哎，可像我隔壁那个的男生朋友，就是我们会连续换的10桌，他都是完全没有看过幸福列车的 FB 广告，他爸爸拿了报名表给他，他填完他都来了，所以他完全不知道幸福列车在网络上做什么的，他就填完报名表都直接过来了。可是大部分女生都是有追踪幸福列车的啦，或是有一个女生是她朋友有参加过，然后推荐她过来。哦，他觉得这个方式不错，可以推荐。那所以我们可以总结你的问候起手式就是问旅游，然后再问你怎么知道幸福列车的。对，那我们来做个对比，你觉得你以前也有参加过类似那个台中市政府办的，或是那个乐成功的？那你觉得那2次跟这一次你有什么不一样的体验吗？乐成功你在跟女生1对1聊天的大概只有5分钟，所以完全不够。然后或是台中是联谊那个，他大部分的时间是在活动，比如尝试那种体能活动啊，或是团康活动，或是一起烤肉煮饭这些的。其实你不一定有那么多时间跟女生可以做自我介绍，可是他这个每一组我觉得10分钟，我觉得是蛮够的，很够认识那个女生的基本资料这样子。纯聊天这样。那你体感下来，你觉得男生跟女生哪个比较主动？这里的男生是很主动的，跟之前乐成功那些地方比起来的话，我觉得这里的男生是更愿意去展现自己，然后自己的兴趣啊，自己喜欢的什么东西，或是各式各样的生活样貌这样子。我觉得男生是蛮主动的，因为我们一共有4个人一起聊天嘛，你不先讲，让别人讲，你就更难表现自己这样子。哦，你说一开场还是你要先自介一下？所以，如果有一个人太热情，他可能占掉10分钟，或者他讲比较多话，可能都会压缩到别人的时间。如果你不积极站出来讲的话，你可能就没有机会表现这样子。就不能叫他先暂停一下吗？还是拿牌子？他那个时间到了啊？所以我也觉得，如果你是一个人，你是那种没有在意别人，然后一个人狂讲的人，我觉得你绝对是被扣分的，就是你抢掉别人的时间了。哦，他霸占主席台那一种的。对对对对对。所以我在这里我也观察到说，哎，我到底有其中一组，他可能反正就有一个女生，我们3个人都讲完，她都没有讲，她没有主动出来站出来讲，所以我还说，哎，你也自我介绍一下这样子。结果他一讲就讲了15分钟，有没有？就是他也讲3-4分钟啊，对啊。我看起来他都比较不擅长社交，他比较常有参加这样的活动，他可能以前没有这么这种那么一定要社交活动。哦，伟杰，你不会是老熟了，你还可以引导别人自荐，要引导一下每个人做一下展现自己的部分，这样。那个女生最后是不是有投你啊？我们这个最后再讲啊，这个再讲。OK，那你这个活动下，你有什么印象深刻的事情吗？就你有，对，你有觉得什么女生或男生，你觉得他比较特别的，还是大家你觉得都这个中规中矩？觉得整体下来中规中矩，大家兴趣或是什么的，我觉得都不会差距到太大，就是喜欢旅游啊、美食啊，或是平常追剧、逛街这些的，我觉得不会。我印象深刻比较有一个吧，就是她原本是女生是护士，然后这个护士她还想去考警察，这个就让我印象比较深刻一点。那男生呢？你觉得男生你有觉得有特别 I 或特别 E 的人吗？我们对男生的印象比较少，因为我是跟我 partner 都一直换桌嘛，所以我们不会特别去跟其他男生认识，听其他男生的，对，就稍微听一下，这样子而已。对，OK，所以你们一直这种整桌聊都是在自介，不会那种交叉聊天，就是其实轮着这样讲完一圈，时间就到了。通常我们会接着他的话讲嘛，就是别人介绍完他自己就说，哎，你有去哪里玩哦？或者我觉得你这工作蛮有趣的这些的哦。我还讲一下我体悟好了，就是例如，因为我隔壁那个他是在美光工作的，跟我是在那个中捷工作，我觉得大家问美光那个问题问比较多，就大家对美光这个工作比较有兴趣。因为最近记忆体缺货，所以大家对美光有兴趣吗？我不知道，就是
如果只讲完工作的部分，大家对美光的话题更多，都会追问说，哎，你在美光做什么职位啊？或者你在你跑去为什么从台中跑去后里工作这些的？反正他的对，但我觉得对终结比较有趣，美光工程师就就是工程师嘛。对啊，可是我觉得终结是一个比较至少我觉得终结的人数应该比那个美光的人数少啊。每一年都会有一些事件发生，比较有趣一点。我不知道、对啊反正我在那里体感下来是这样子啊，所以对我来讲，我那时候可能觉得，哎，工作可能不是我的特别有利的部分，那我改聊旅游，就我去日本玩的经验啊，或者我去中国玩的经验，讲这些出来之后，大家可能会更有话接续，这样哦，你有在滚动式调整这样？旅游才是你的大招，旅游才是我的，大家会更感兴趣一点啊，对啊。就全部人聊完之后，你们会有进行什么环节吗？最后就有一个配对环节，这一定要有的嘛。男生女生都会收到一张小纸条，上面都写你第一喜欢跟第二喜欢的人，哦，你的志愿序，自愿去。然后还有第三个就是你觉得还不错的人，这样子就不在第一，不在第二，就是你觉得还不错的人这样子。OK，啊，第四个叫什么？第四个是你对现场活动的想法啊。哦，我那天是20个人哦，女生有缺席一个人，所以是19个女生，20个男生，一共配对到4组吧，有4组配对到，这是互相写在第一、第二的志愿序里面。OK，那配对环节，你说现场有配对到4个，那伟杰你有人第一指名你吗？或第二指名你？有一个，可是我没有选他。嗯，我可以这里可以还讲一下，其实我觉得到后面，你真的对这20个人脸跟名字有对起来的，我个人大概只有一个， 10个吧。哦，要有特色一点的才会被记住，对不对？对，女生也会说，后面聊天剩3、4组的时候，女生也说哦，他们也聊得很累了这样子，大家都是话会比较少一点点。通常会被你记住的是最好跟最差的吗？还是你是以时间序？就越后面的越记得住，前面都忘光了。我觉得可能外表蛮重要的吧。第一个就是因为有像一开始有个女生，嗯，我坐到她那一桌的时候，她就把毛帽戴起来，就是变成有点比较冷酷一点的感觉。然后我那时候感觉都觉得她蛮不错的。哎呦，Doki Doki，她那时候话也比较少，对，就是你喜欢的酷妹啊。对。然后等她后面换到下一桌之后，她把帽子拿掉，她会变成那种长发，一分说普通，就是嗯，更有女人味。我反而觉得还好。对，哦，那这是我自己的问题啊。我觉得我以后不能这样啊，不要再以貌取人。还有一个印象深刻就是女生，她看起来很像混血儿，她很像那种中英混血的。然后所以我跟她聊的时候，哎，你是吗？她就直接回答说，我家住在南投这样子。哦，所以他是原住民吗？我不知道可是前面有3、4组人，然后都问过她这样的问题了。你觉得他混哪里的？看起来英国哦，英国为什么是英国？你就是你对啊，我觉得她长相都很，我第一眼看到，我觉得她有点，我个人觉得她有点像昆凌的。昆凌哦，那很强哎，对啊，很顶哎，就是给我的感觉是有点像昆凌那样的感觉。昆凌然后大概打了6折吧。那是你说，我没有这样说。我觉得差不多啊，就可以想象一下昆凌，然后打个折，对，差不多就那种感觉啊，对吧？气质的类型。哎，我们刚刚讲到哪？讲到你配对到配对4个嘛？对，哎，那你想这边我问一下，你为什么觉得那4个会投给你？我觉得其中一个一共有5个投给我，就是其中一个就是哎，那你其实蛮夯的啊。呃那女生才10个，就是有5个投给你嘞。没有女生刚好19个。哦，对，不好意思，19个。我觉得其中一个女生主要都是我看她都没讲话，所以我说哎，要不要来分享一下你自己这样子。嗯，所以我觉得那个女生可能这样是因为这个原因投给我，然后剩下的话题嘛，我也不确定应该说你投的那几个，你心中就觉得聊得不错吗？没有想这么多没有哦，你觉得一路聊下来，你觉得每个人给你的感觉都差不多？我想讲一下，像前面那个戴帽子那个女生，我反而觉得，我跟她聊的时候，我好像没有聊得很好，应该表现更好一点这样子。为什么这么说？你为什么觉得你表现没有不如你意？就是我们中间有一段时间刚好话题停掉，这样我有点卡住，说，我接下来下一个话题要聊什么？你觉得那个空拍太久了？
空拍太久，对对对， OK，所以我可以下个结论吗？嗯，就最后还是回归到看外表，就外表有中才聊得下去，外表没中忘得一干二净。就一个感觉吧。我觉得就是然后感觉大概外表占90%，我我觉得可以们我们帮你说出来了啦，对啊没关系，伟杰，我们帮你说出来了。因为好，我们这样可以整个活动结束了下来的心得这样。嗯嗯，其实我觉得这个活动，这大家互相自我介绍这些都蛮好的，就是他有足够的时间了解这个人。可是嗯，好，我直接讲，因为我那天回来，然后我在滑 IG，然后刚好看到劝跟他女朋友的合照，我讲这个，然后我发现我看劝他们的合照的带给我的开心的程度，比我刚刚这边讲3个小时的话语还要更开心一点。你是说看到你的2位朋友的幸福感，你觉得得到的对，就刚刚那个活动，我觉得没有讨厌，就是那个不悲不喜啊。我整个这个活动参加下来，就是就跟喝了一杯水一样？对，没有很开心，也没有觉得很无聊或怎么样，就是觉得你就是参加一个社交活动。做完这件事情这样子而已。然后我事后检讨，我觉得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好像没有办法特别发掘哪一个女生的优点，这样就不会容易喜欢上这个人。如果你在这种社交场合，因为这种都是太过于社交了，你没有办法觉得这个女生哦，虽然她有做自我介绍，可是你不会觉得你有什么好期待，或者你不会有更大的兴趣去想要认识这个人。短短的10几分钟内没办法培养出就是别的感觉。对，或者是大家都有一个任务嘛，就把自己介绍出去的时候，你可能还在想说自己要怎么讲什么话，自己的自我介绍，或是你要一直听别人的自我介绍的时候，那整体下来你没有办法会觉得哪个女生特别吸引你或怎么样。可是不会选择就是比较顺眼的女生，我就特别聆听她的自介，然后不顺眼的我就打哈哈过去，这一局我把自己做好就好了，这样子不会浪费太多的心力啊。所以就是你换到你有兴趣的那一桌就疯狂输出，然后其他桌就对对对挂机。对啊，休息一下。因为我会觉得，我要先认真听一听，我才有办法判断说这个女生我会不会喜欢她或怎么样嘛。就是你到每一桌还是要认真听一下啊。我个人就觉得，你不要这个到那一桌就放空，那我觉得很失礼啊。也不是放空，就是你已经做好你自己的本分了，我自完戒了这样。然后场面干了，我也觉得哦，那就算了，没关系，大家都休息一下好了。我觉得如果大家讲好说我们可以讲话慢一点，那大家都讲好要休息，我觉得说我 OK 们大家一起安静。我还想到一件事情，我们一起来默哀3分钟。可是直接我们手机拿出来开始滑。我觉得我更新我都已经参加这个活动，我就要好好这个有始有终，把这个活动参加完，这样子就是该自我介绍，然后该控制气氛，或是让每个人都有讲话的机会，这些我都要注意一下。劝你刚刚是要说什么？对对对，客家性格又浮现了，就是钱缴了，一定要把这个活动参加的有价值。榨干他这样。对对对，你来滑手机，我在家也可以滑。哦，对啊，我们应该不会有那么过分吧？到别桌然后就滑手机，对，跟这个来对比一下好，我跟 Justin 前面2个礼拜有去那个，其实哦，那詹姆一样那个，就是那一群人都有参加过台 Life 这个活动，可是彼此之间可能没有配对过，所以那一场30个人，我只认识里面3个人，然后可是大家有参加过一样的活动，然后这样聊天可能我觉得更自然一点。哦，对了，因为我们后来跟同桌的有一个女生是有在多聊天，然后我们后续还有去去逛街买个饮料，然后中间也聊了很多，就对对方的了解是更多的，不会说可能不会像说你这样自介完，就没有结论了。其实我还是有跟里面的女生，然后我这个活动结束之后，大家去牵车嘛，我还有跟几个女生，她们要走去火车站旁边有个史努比的活动，我还跟她们边走边聊天，这样子，就是我们有特地再逛了半小时啊，反正就这样反而更舒服，对不对？更舒服一点。对，我觉得这样反而更舒服一点。好，我要讲另外一个，就是现场让我最印象深刻的，反而是一个男生让我最扣分的。我觉得女生来讲，通常都还蛮会聊天，那跟你有个男生超级扣分。在我们最后填写问卷的时候，因为不要让女生看到嘛，所以是男生一桌，女生一桌。我面前都来另外2个男生，那个男生来之后就很大声的跟我讨论。
热切的打招呼，热切的讨论，我有点忘记确切内容，可是他讲话讲得很大声，他只是讲了5句话吧，我心里就有点对这个男生有点反感了。他讲很大声说：“你觉得这场活动怎么样啊？”我想说啊，其他人都还在现场你干嘛？你这样问我这个？而且我跟你还不熟啊，你就这个问我这个问题。他只找你问吗？还是说他那一桌的人大家在讨论？他就问我跟我另外一个朋友这样，另外跟我同桌同组的一起问吧。其实我有点观察不出来为什么我会讨厌他。然后等另外一个点就是我们离开的时候，我跟他一起走去火车站，他还问我说：“你不觉得刚刚配对4个人的4组人是内定的吗？他应该不是真的配对吧？”哇，我懂，我懂啊，他就是那种键盘网络酸民啊，悲观主义者吧，是不是？觉得自己有一些特别的见解，想要提出来跟大家分享，就觉得自己很有想法。对，我也是这样觉得，就是他就觉得好像他自己才是对的。他的起手式是不是都说：“你不觉得吗？难道只有我这样想吗？”所以这种现场，有时候我觉得，如果你拍霸占话语权，是会让大家不喜欢的对，那做另外一个总结好，就是因为像这个活动就是目的性很强，那我觉得你就可能在这种太强烈目的性的活动，你是可能遇不到，你可能没有办法放松，因为你社交属性太强了，你可能没有办法好好去认识其他人。我如果做个比喻，就是你现在有点像那种去钓虾场，然后2个小时，然后你一定要钓到虾。你不能像那种户外钓鱼，你可以慢慢坐在那边，就是随时想钓多久就钓多久，慢慢钓。你去那种2个小时钓虾场，你就很急，就一定那个饵什么之类的就要赶快用好，然后这个抛竿要顺啊，然后这个点位要准啊，没办法，就是享受在那个聊天的过程钓鱼的过程或钓虾的过程。目的性越强，越难放松。可是我觉得也是两难因为如果我们平常去参加一般的活动，对方可能就不一定是单身只是来这里你可以100%确定对方是单身。可是那种一般的属性的社交，虽然目的性不强，可是大家的期待大家不一定想来这个认识朋友或怎么样的，你也不一定遇得到是单身的人这样子。那额外问一题，那你去那种像 Time Left 那个，就是单身占大多数吗？还是其实也不一定？不一定，因为像主揪他不是也有女朋友？对。但他说有些人就喜欢这种活动很多人的，想要参加活动，他可能想要吃姜母鸭，但不想自己一个人吃。OK，我觉得可能甚至有一层的人是结婚的，就是他觉得结婚以后社交活动好少所以他想多点认识人的活动。可是等到你要说大部分是男生，我觉得大部分是单身的对。OK，所以应该说你会想要再次参加吗？说到这个时间，我就觉得还 OK 啦，就是他不会对我来讲有太过消耗，或者是太不好的感觉，中规中矩，不会太消耗，也没有，而且也只是花900块而已嘛。整体来讲，我就觉得还行，还行，可以可以跟逛夜市一样，偶尔可以来一次，偶尔可以来一次，偶尔不会当正餐吃，但是可以当逛夜市。对，而且我说真的，他这个活动3个月才办一次，你想参加也没有这么简单还有 CD 时间是不是？他会尽量邀请第一次参加的人然后以幸福列车这么最近越来越红的情况来讲，他应该都会找那个第一次参加的人。我现在想再参加也还很困难上过车了，你下一班再来要等一段时间的。那你参加那么多场，你还会对联谊这种事情还抱有期待吗？就跟买盲盒一样有买有希望。不会有太大期待不期不待不受伤害嘛。OK 啦，就跟那个对统一发票一样，有中奖很好没中奖也就那样。对这是一个日常可以参加的活动。对就是逛夜市嘛，你也不会天天逛夜市偶尔逛夜市可以的啦。因为我想说每次期待度都很高，可是听下来就觉得每一次的那个感觉就是尾巴是普这样子，会不会觉得说下一次我还要再继续参加这个活动吗？我还要花那个时间吗？不过我觉得我听下来分数没有到很高，但也不会没有到负分就是一个中规中矩可以参加的活动而且我们不需要每次都有 SSR， 只要抽到一次 SSR 就好了。
以我以前的经验，你越抱越高的期待，你反而就更容易失落啊。嗯哼，就像交友软体一样嘛，就对像交友软体，如果你抱超高的期待，发现出来，哎，怎么跟你想象不一样？那你反而觉得你反而很失落啊。你很多时候反而是不期不待，还是要平常心一点这样。对啊，你反而觉得哎怎么超过我预期，这样更开心啊。嗯，你哦抱越多，对，你抱越高的期待，你就是通常只会越痛苦而已啊。嗯，无欲则刚啊，抱很高期待的好处是什么？参加前很开心，就是就是会有一个，你可能就是当下那个整体的状态会在一个很高的一个非常好的状态吧，就你是一个万事都准备好这样子。OK。进去的时候，这个抬头挺胸，雄赳赳气昂昂，这样啊。对，戴戴一进去，那眼镜，戴那眼镜可以看到你的气的那个数值有多少。哦，对啊，念能力什么查课都开满了。里面有人说这个联谊活动，我觉得适合一般，我觉得蛮适合一般人的啊，大家可以嗯，4个人一起轮流讲话，一个人讲3、4分钟而已，我觉得不会到太消耗了。那我就看下来，因为你说一桌可能就十几分钟嘛，那你能了解这个人外表里面的东西的时间不多，那最后还是这个外表决胜负。我觉得说话的感觉吧。对啊，说话的感觉可能对对对，说话的感觉可能也是了。啊，那你我觉得觉得外表占几成？你扪心自问，你这样看下来，你觉得外表占几成？就以你自己来讲，应该还是有7成吧。7成 OK，7成。你可能就马上鉴别，就是这个人要当女友，还是说这个人要当朋友了吗？好，讲话有趣，但是外表不是你的菜，就是朋友。没有，我只是在想说，我对这个人到底有没有兴趣？就结束我们全部人聊完天了，那我会嗯，想，我会在想说，我今天到底对谁有更深入认识的兴趣，或者是我想再多听听谁讲话，或我想讲话对，给谁听。可是老实讲，那个活动那个结束之后，我好像都，我觉得有可能其中有可能是因为刚社交太多，让我社交能量用完，你反而嗯，更懒得认识人。对。所以没有配对到的人的话，我就没办法跟那个女生聊天哦。你没有，你是主动去要 IG 啊？哦，你们当下其实就可以要个人结束资讯了。对啊，哦，了解。嗯，你也可以在那个每一桌讲话的时候就直接要联络方式，也对。是可以的。可是但是这一周你都没有，就是没有人让你想要去跟他联系这样。对啊，我觉得是这样，没错。除了那个毛毛的女生，因为她脱掉之后，你直接让她挖话了，你没兴趣了。也不是这样，哇了，因为他有配对到嘛。然后他配对到之后，我想说，哇，我都要哦，有点拍谁是不是？留下来想了一下，我到底要不要直接过去要 IG 这样？后来对，想想还是算了。哦，对，这一点我就是希望你今年可以这个改变想法。他只是跟他配对成功，不是真的在一起。我觉得这个他还是可以公平竞争啊。你去跟他要 IG，我觉得合情合理啊。大家就是对吧、对，因为他们公平只认识15分竞争啊。钟而已。嗯，他不是说今天已经要去户政事务所登记了，对，这一点我觉得这个太耿直了啦。的确，我觉得的确，我这个应该可以试试看了。可是我才可以讲嘛，好，我直接讲，就是因为我们双方已经见过面了，所以如果你见完面，你对这个人没有太大兴趣的人，我猜你回去聊天，你也不会有更大的突破，很难啊，我觉得对，聊不起来了。聊不起来。对，嗯，是啦，是啦，但你跟他聊联络方式，起码有机会嘛。有机会，有机会，就跟买乐透一样啊，有买几率可能有希望。中大奖几率不高，但起码不是零啊。嗯，你现在就是要把握每一个机会，每一个对，即便再小的几率都不能错过。哦，那我们结个尾吧。那伟杰，你接下来你会想要继续参加这个活动吗？或是你今年会有什么不一样认识女生的管道？最近我在那个推上面有看到有一个老派约会哦，就是他像是离线找真爱这样子，现场不能带手机，大家是用寻找地图的方式，然后你用纸笔去联络。好像说你去寻找某个定点，然后看看那边有没有人是参加活动的人，然后你再跟他当下完全不用手机去联络这样子。哎，然后蛮有趣的，就是会拿一个那种本子嘛，或者旅游手册对，都好，我们约在秦美阿萨斯雕像底下之类的。嗯，啊。这活动是你即将报名吗对啊，我要准备报名了，？OK 啊，活动大概会是什么时候？2月7号。
哦2月7号那也快到了。好啊，我们期待伟杰嗯，能顺利报名成功，然后可以让我们继续分享他的这个2026年的这个求爱过程。希望今年不一 OK，样，展现出他的积极度。一礼拜一嗯，活动。好了，我们今天就到这边，感谢各位的收听，我们下礼拜见，拜拜。拜拜。拜拜。